嗨哈喽角，欢迎收看这一期的新车频道。那么敞篷车呢，大家应该都知道，但是有一类叫做 Roadster 的细分的敞篷车型，不知道大家了不了解啊。那么它呢，通常是指的这种结构简单轻便的小型化的双座这个运动的敞篷车型。那么通常呢，他们也不会去装那种比较大排量或者比较大马力的引擎。最经典的这种 Roadster 呢，就包括了比如保时捷的 Boxster 啊，比如说本田的 S2000 啊，以及全球 Roadster 销量最大的就是马自达的 MX5。 虽然 MX5 的结构很简单呢，但它在国内价格依然是达到了34万啊，要比北美贵了十几万，可以说是很情怀的这样的一个价格。但如果你在这样的一个情怀价上再加一台车的价格，你呢就可以得到一台由菲亚特运动部门阿巴斯打造的意大利版 MX5 啊，它叫阿巴斯124。这台阿巴斯呢，在国内的能见度是非常之低的，当时应该就平行进口过几台进来。然后，如果你是普通的消费者，这60万花这个钱买一台阿巴斯，对你来说没有任何的意义，因为它和马自 MX5 是在日本完全相同的流水线上生产下来的这样的一个车型。主要的两块大的不同呢，第一个就是外观的设计，第二个呢就有它的这个引擎了。首先呢，在外观上大家可以看到，如果不跟大家说是 MX5， 其实我觉得它们的相似度是很低的。 MX5 就是那种很时尚很现代化很流畅的这样的一个造型，而阿巴斯124就是这种很意式的这种很古典的复古的很大胆的很任性的这样的一种设计的语言。你看它圆圆的大灯，然后整个前脸嘟嘟的这样的一个感觉，下面带上了这种运动的小包围，然后轮圈呢17英寸，然后轮胎只有这么宽，205啊，这个就看起来就很可爱，有时候甚至会觉得有点搞笑。然后呢，它整个这个装配工艺虽然是在日本生产的，但它依然是个意大利车。你看它的这些引擎盖的接缝啊，你看这大灯两边的这个大缝隙，我简直也是醉了，真的跟开玩笑一样。然后呢，来到后部啊，首先呢可以看到阿巴斯的这样的一个徽章，就是蝎子这样的一个徽章。然后我甚至会看半天，我觉得它这个东西应该是跟天线是没有对齐的。然后尾部的设计我觉得还是挺酷的，它有点像那种蝰蛇的感觉，平直的行李箱盖，然后呢这个方方的这样的一个尾灯，这样的一个小车上面装了4个排气管，看起来是奶凶奶凶的感觉。说实话呢，这台车整体的设计我第一印象我觉得是很一般的，就我觉得很奇怪，我理解不了它这种设计语言，甚至我觉得有点丑。但是呢，我用了几天了之后，我越看越觉得这个设计啊慢慢的开始走入我的内心，我觉得它现在是一个还是很经典啊，很复古很意大利范的这样一台车。然后呢，要讲一下 Roadster 的这个敞篷。我那个 SL 呢真的是一个很事儿的电动的这个敞篷的机构，但是呢这一台124阿巴斯完全手动啊，它的开关棚的速度完全看你的手速啊，你看这个按钮一拉，这里一抠 OK， 好，也就是几秒钟的事情啊，然后这个敞篷就开闭完成了。我这是在外面操作，在里面会更快一些，就几秒钟的事。第二大不同呢，就有它的发动机了。我们知道它基于的这个 MX5 呢，是采用一个2.0的自吸发动机，马力真的很弱啊，158匹，200牛米的这样的一个扭矩，0到100，8秒多，8秒6。这台车呢是换装了一个菲亚特集团的 1.4T 的这个4缸涡轮增压发动机，它和菲亚特500的那个阿巴斯的引擎是同款的。然后经过了阿巴斯的调教呢，动力就不得了了，是可以做到惊人的和11代思域同款的这样的一个动力啊。大概呢就是170匹的马力和250牛米的扭矩。接下来呢，我们就去赛道上来看看这样的一台车大概是什么样的一个体验。好，现在我们进入赛道啊，运动模式。这个模式的调节是 MX5 上没有的，哇，这个 ESP 这个 logo 都被压扁了，这是我见过最丑的 ESP off 的界面了啊！驾驶的坐姿真的要吐槽啊，因为它的方向盘是可以上下调节的，但是前后不能推拉，这就很尴尬，这就导致了你看我的腿其实离门板已经很近了，但我的手我觉得其实稍微有点远的，就不能拿到一个合适的驾驶坐姿。这个我觉得是马自达的锅啊，作为一个老说自己人马合一东瀛宝马的这样的一个品牌，这个驾驶坐姿上我觉得在这台车上至少你得要
优化一下。因为这是一台很轻的车啊，所以会感觉这台车方方面面的负担都很轻啊。你的转向对于轮胎的负担很轻，即便它是一个205宽度的面条胎，依然开起来像模像样的。然后它的引擎推它感觉虽然劲儿吧不是很大，但是推起来这台车依然会觉得很轻快。刹车也是啊，其实已经在赛道上开了很一阵子了。 Brembo 的四活塞的卡钳驾驭这 1.1 吨重的车非常的轻松，人也很轻松，就是很随便来的这种感觉，就很开心。声音上我觉得好听，但是呢也没有那么的夸张啊，它并没有那种特别特别多的戏，就是你一收油门噼噼啪啦蹦蹦蹦的那种感觉没有。就呢，你知道这台车你说它圈速吧肯定也不快，因为呢就这么点动力，就这么宽的轮胎，然后呢它漂移也不好漂，因为它就这么点动力了之后，漂移的保持啊，漂移的启动啊，有时候比较难的啊，然后再加上它轴距短嘛，有时候一些特性来的其实还挺突兀的。但是呢就这台车的这种很简单很纯粹很原始的，就是你去听一个周杰伦的老歌的那种感觉，很能给你惊喜，就这种简单的朴素的美好，我觉得比现在很多的花里胡哨来的都令人快乐很多。通常呢我们节目啊在赛道上开心过之后呢就算结束了，但我觉得这台特别的 Roadster 其实它的重点还不能说都只在赛道上，甚至说在街道上的一个体验我觉得要比在赛道上要更加的重要。在日常使用呢，首先你可以感觉到这台车的内饰啊跟马自达 MX-5 比起来的话不能说十分接近啊，只能说是一模一样，除了有一些小的来自于阿巴斯的变化，甚至变化都不是太彻底，比如说它的仪表，中间的仪表跟右边的仪表是阿巴斯做的设计，左边的仪表还是马自达，所以呢这三个仪表呢拼在一起就会显得有些跳戏，它们的风格都不太统一。然后包括这里面的车机一看就是很老派的马自达的车机的系统啊，然后呢也有讨好的地方，比如说呢它的挡把我是特别喜欢的，哎，我觉得它的设计很漂亮，然后手感呢也不错，然后空调出风口我觉得也还不错，空调的这些旋钮我觉得也还不错，它引擎的启动按钮我觉得也还不错。然后这台车呢有给你电加热的座椅，有蓝牙的手机连接，有定速巡航，有 BOSS 音响，对，我觉得这些对我来说就已经足够了。然后前两天我女朋友也坐了这台车，她是一个特别喜欢小车的人，所以她也买了 mini 的这个 Cooper S。就是这样的一个喜欢小车的人都会嫌弃这台车的车内实在太小了，首先你看腿啊头啊都很拥挤，你看我个子也不高，感觉我的头都已经要伸出这个 A 柱之外了，然后没有什么储物的空间，没有手套箱的，然后这里呢有一个很浅的放些票据的这样的一些空间，然后手套箱是算是移动到了这儿啊，中后部有一个大块的装东西的地方，它的杯托啊是移动到这个位置，其实挺反人类的，也是属于那种Roadster 的那种不正常的设计员，但是你用起来也觉得挺有意思啊，你要转身来去够这个水，然后把它拧开喝一口，再转身给它放回去，说实话啊这用起来真的不方便，而且甚至可以说有些不安全，但真的一点都不介意，甚至每次拿水的时候我都会觉得这个体验还挺好的，挺有意思的。日常驾驶起来其实在悬架上还是挺舒服的，这个 Bilstein 的避震器真的没有让我觉得很硬邦邦的很颠颠的那种感觉，或者让车上的女朋友觉得很难受的感觉，起码在避震器的层面完全没有，滤震也很舒服很 Q 弹。但是呢这台车远远是我开过最吵的一台车，不光是开棚，开棚它更吵，开棚比我开的各种什么 SL 这敞篷都要吵，它就是关上了车棚都是非常吵的这样的一个状态，就是你在车内几乎是很难跟人去沟通的，所以开长途应该是不行的，但是就是在你有精神啊你有力气的时候，然后呢你就跟着这样的一台车开着敞篷，你管它多闹
你有精力陪他玩，那这个时候这台车就是很符合你状态的，很符合你心情的一台车。前天也是有一次，我晚上深夜加班都一两点钟了，然后开这台车回家，开着敞篷，听着我喜欢的音乐，然后那一天工作也很顺利，我收到一些好消息，我特别开心。然后那也是路上开得不快，晃晃悠悠的超过一台 Model 3，然后呢这台应该是改了装的 Model 3啊，过了很一阵子了之后，又突然很明显就是在你身边啪的突然加速要超过你，就像是要证明一下我的这一台特斯拉比你快，比你马力大，比你有劲儿。但是呢，我想其实真的路上有多少人真的体验过 Roadster， 有多少人真的了解 Roadster 带给你的快乐。就即便你当时觉得哇 Roadster 这小犊子车也没有什么真的多大的性能，但是我相信你那天晚上回去，又或者过了几天，你一定会回想起那天晚上你看到的这一台阿巴斯 124， 你一定会羡慕这个开车小伙子的生活状态，你一定会想也许我哪天也希望能够拥有这样的一个生活的状态。